1855集。从蓝袍男子家里面离开，张凡、金袍道士还有他儿子小雨一起回到金袍道士家里。金袍道士把小雨送回卧室，将其安置完了，和张凡在客厅的沙发上面坐了下来。张先生，现在我儿子活了过来，我的心愿已了，我也该兑现我的诺言了。金袍道士望向张凡。哎，现在回头想想，我这辈子的确做了太多恶事，我是死有余辜啊。如果不是您及时出现，我还不一定要做多少恶事呢。我的阴魂现在入阴曹地府，应该还能扛得过惩罚，如果不出意外，还能博一个转世投胎的机会。张凡看了眼金袍道士，并没有说什么。有些人可以幡然醒悟，就像金袍道士这样，有些人却一直执迷不悟，像蓝袍男子那样。能够幡然醒悟、悬崖勒马之人，往往都有着一线生机的。就拿金袍道士来说，他死以后熬过阴兵鬼差的惩罚，他至少还有投胎转世的机会。而蓝袍男子一心想要耍滑头，根本没有想过伏法认罪。即便张凡背的诓骗没有破碎他的阴魂，他终有一天也会自食恶果，即便不被玄门中人所杀，也会死后被阴兵鬼差将阴魂击散。蓝袍男子靠着侥幸活了下来，心中没有压力，必定会继续作恶。他所做的恶事积累的越多，入阴曹之后所受的惩罚也会越是严重的。他现在所做的恶事已经足够让他入阴曹地府之后喝上一壶了，他再活个十年八年，再做一些恶事，阴魂入阴曹地府以后必定是保不住的。你准备什么时候离世？我想等我儿子的身体彻底恢复以后再离世，您看行吗？张凡看他一眼，并没有回答。金袍道士以为张凡不同意，急忙又补充，张先生，等我儿子身体彻底恢复以后，不用您动手，我立刻自裁。好好照顾你儿子，我相信你。张凡一边说，一边轻轻地拍了拍金袍道士的肩膀。听到这话，金袍道士脸上浮出一抹喜色来，只见他重重点头，而后连连感激。谢谢张先生，谢谢。我和浩明明天在这里再多待一天，浩明的身体也恢复得差不多了，我们两个明天晚上之前就会离开。要不让方先生再多休息几日，那样的话走的时候更加踏实啊。我了解浩明的状况，明晚走应该完全可以。好了，你好生照顾你儿子，我上楼了。张凡说罢回到楼上便开始修炼，中间除了吃饭上厕所，他一直在修炼。通过这段时间结合龙须草的修炼，他已经隐隐地摸到了第四境的门槛，这让张凡十分的高兴。第二天晚饭前，张凡和方浩明准时离开，在晚上八点的时候两人进入平山市。张凡把方浩明送回家，也没有多做耽搁，便直接回到自己家里。这段时间张凡都一直没有好好的休息，一直是忙忙碌碌的，回家后直接便是倒头大睡，这一觉直睡到第二天中午十一点。他醒来以后肚子里面空空如也，并且也有段时间没有去欧阳老头那里。张凡当即便决定到欧阳老头那里去转转，顺便蹭一顿饭吃。11:40，张凡准时到了欧阳老头家里。见张凡进门，老头十分热情地迎了过来，接过张凡手里面的东西。怎么样，咱儿子挺好的。张凡面带笑意，他口中的咱儿子自然指的便是欧阳老头的儿子了。听到这话，欧阳老头先是一愣，一时间没有反应过来，过了几秒后才埋怨道，说什么呢呀，差了辈儿了，我和你爷爷一个年纪，再怎么说你也不能称呼我儿子为儿子呀。张凡哈哈一笑，没有正面回答，而是继续坚持，反正啊，我就叫儿子了，走，带我去看儿子。张凡说完了，不等欧阳带路，便大步流星地朝着房子那边走。欧阳老头看着张凡的背影无奈一笑，而后跟上张凡脚步。
张凡到了婴儿房间里，欧阳老头老婆和张凡笑着打了个招呼，然后十分热情地让张凡看儿子。从欧阳老头老婆的内心来讲，他是十分的感激张凡的，因为他的儿子是在张凡的帮助下才有的。没有张凡，一个临近70岁的老头和一个临近60岁的老太太，怎么可能再造出一个孩子？在张凡靠近孩子的过程里，欧阳老头老婆满脸喜色地嘀咕着：我这儿子可乖了，非常听话，晚上从来不哭不闹，真是疼惜他的老爹老娘啊。他话音落下，张凡已经到了小孩的摇床边，目光也落在小孩身上。哎，只听张凡口中发出了一声轻咦，他眉头也是紧紧地皱起来。听到这个声音，欧阳老头心中一沉，然后急忙到了张凡身边，满脸担忧地问：小凡，我儿子他怎么了？你是不是从他脸上看出了什么呀？是啊，我的确看出了一些东西。一听这话，欧阳的心变得更加紧张了。不用担心，都是好事。从你儿子面相来看，他将来会是一个大富大贵之人。张凡笑了笑，紧跟着又开了一句玩笑：不会像你一样每天靠着坑蒙拐骗过日子。欧阳听了无奈地瞥他一眼。张凡指指外面对欧阳说：好了，我看过咱儿子了，也是心满意足了，小孩水小青，别把他给吵醒了，咱先出去。欧阳老头听了若有所思，看了眼张凡，张凡这么着急把他叫走，肯定是有问题啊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。